啊，只是站在原地啊，就让他过到里面去，所以你变成过到里面去，后面一来协防传球了，就是辛巴拿到，那也是完全无解的。所以第一线的防守一定要先做。少杰来了，硬切进来，但这一球打得并不。 这也是年轻球员啊，你要多增加一些上场时间的话，就是要这样子，不要怕上场，你就该做自己的事情，然后有信心的去做，我相信一定会有更好的效果。辉哥来了，面框做切入，要给到辛巴，哇！全家大小都一起来到台湾了。 哇，那他的家人可能想说，原来这世界上还有比他高的篮球员呢。对，今天进场看到辛巴，应该也会蛮惊讶的。朱宇豪持球，这边传给林一辉，没办法出手。这边的 Besovic 连续2次的失误，让领航员有超前比分的机会了。开赛新洋将单节有7分进账喽。 今天穿着2个颜色不一样鞋子的高国豪，最后左手挑篮好一点的，是。抛投林正。最近呢，其实没有什么时间打球啊，大概2天做1次重量训练哦。他今年40岁了，其实整个体态或者是整个样貌还是保持得很年轻，没错，令人羡慕哦。哇，好球！塔比篮底下有没有机会把握住呢？要到分数了。领航员可能遭遇一些麻烦。第3节开节是被对手打出一个7比0的攻势。暂停回来可以止血吗？这球最后拨了一下，还是没进。陈冠全的搭配，再给到施晋尧。这边曾祥军双手灌篮的机会，只要。 哇，漂亮给球，碰碰交到了施，没有摆进。这个感觉要放要扣之间有点犹豫。哦，连续3波，工程师都放枪了，相当可惜啊。关达佑给到 Jack， 面框 ，step back，Q 的进攻篮板，哨音响了。